你还在为 vlog 开头发愁吗？为什么不跟我学音效和音乐搭配的组合拳？学会这招，你的 vlog 更有质感，马上提升一个档次。先做开头，快切超简单，把准备好的素材导入一个，把轨道放大，用键盘的方向键向右挪5帧，按 W 键删掉多余画面，向后复制8份。我总共用9段素材做快切，第9段素材拉长到10帧，然后依次替换每一段素材。接下来安排音效，氛围感拉满。音效库搜时钟音效，因为是做教程，我都已经提前把音效收藏了。时钟音效有点长，稍微处理开头和结尾，再加一个 riser 上升音效，选择 reverse riser 01，波峰处对齐素材结尾，最后再补一个 whoosh 氛围音效，音效高点也对准素材末尾，把几个音效叠在一起，层次感立马就有，快切部分直接搞定了。然后从素材库拖个黑场进来，时长随意调，我设到20帧。黑场后添加一个转动齿轮的声音，再导入画面素材对齐音效，点开蒙版选镜面蒙版，开头打个蒙版参数关键帧，把蒙版高度拉到0，指针拖到齿轮音效结尾，蒙版拉高到画面1/3，自动生成关键帧，再往后挪7帧，复制一份齿轮转动音效，再次给素材打上蒙版参数关键帧，音效结尾处把蒙版拉到2/3，再向后7帧，重复复制齿轮音效，打蒙版参数关键帧，最后直接把蒙版拉满全屏，全选所有关键帧，右键全部预设，选择2次方缓动，丝滑的界面开幕效果就做好啦。往后挪8帧，开始制作文字部分，先添加一个打火机开关声音，再加一些文字介绍，进行一下排版，与打火机音效对齐，给文字层加一个入场动画放大，时长0.5秒，打火机音效后再向后8帧，添加一个字幕展现背景音，再添加一个重点的花字，与这个音效起始位置对齐，给文字添加入场动画随机打字机，时长1.3秒，文字效果就做好了。最后指针再往后挪20帧，这个参数不固定，凭感觉微调就行。导入这首背景音乐，找到开始有歌词的地方，删掉多余素材，调整所有文字层与主轨道素材对齐，选中音乐轨道，点踩节拍2，新素材按4个节拍点一组来排布，根据自己的素材来添加。本次剪辑总共用20个素材，搞定，直接看成品效果。回头不要走，應該總會有得嘈，難道繼續困世陰濕小氣路？我有一路，清楚找我有足途，閒話數來任你